我所在的航空保障系统是航母形成作战能力的核心支撑。二号位模拟飞机主战陆参数，先获认确认参数。好，最后准备。最让我感到光荣的是，有幸先后在三艘航母服役。需要试飞员配合我们的是论证这个流程，最关键一点，要从滑跃到弹射的无缝转接，这个不要干扰飞行员更多的精力，能够兼容滑跃的手势不再修改，最大极致的去优化缩短这个时间。试验航母甲板上的舰载机调度是提高舰载机起降效率的重要一环。我们一代代追梦人一路奔跑都觉得慢，使命催征，我们的荣光是远方的深蓝。飞行上门进行，一号位准备，一号位允许起飞。军队强起来，奔向世界一流。这一天，我们等得太久了。我们必须冲在保卫祖国利益的最前沿，第一线。下这里吧。祖国是我们坚守的阵地，岛的是我们手中的长剑。当岛和人民需要的时候，我们会把其他毫不犹豫的割舍，这不是一个人、一群人的选择，而是一代代人的选择。新的力量，新的变化，需要新的解题速度。我们每天战斗在新领域，不仅要和战场变化比速度，更要和自己较劲。现在我们赶上这么好的历史机遇，有什么理由不奋起直追？有什么借口不实干苦干？实现建军一百年奋斗目标，进入倒计时。三年，1000多天，看似很长，实则很短。我们只有拼尽